好像有人在唱独角戏了。
在我们的教会里面很重要的一句话是什么？那小朋友说哈利路亚，我们做大人的好像没有感觉，就不对了。好，我们再请小朋友一次来。啊，不行，再次背，起。Thank you.
把这个活动能够融合在自己的团队里面，把自己的
成功，顺利圆满成功，谢谢。好，非常谢谢啊杨代表的支持。那在这里补充说明一下，本来在我们的流程里面有正念经法的一个活动宣导啊，因为可能也许有新的会员来，不过就教会立场来讲，我们是非常愿意，只要政府机关、一些单位有需要这样的一个宣导，我们也会实施。来你好，感到我们大多数也上班，努力上进。感谢我们的医生，医生们的瓜拉夫救护团队，瓜拉夫多救护，瓜拉教会的同学们，你们是干活夫，并工作也应该把你养了。你们不是内部，保护啊，活动中心管理。我话说来，把你个内部瓜拉整理一下。原来是干活不要管理，是困难很大，也应该呢，我被菩萨的火焰极大，火焰的菩萨的极善，火焰的马力不比不大善，我那个那个菩萨的寺庙的意思，我那公开那里呀，我只有是干活不施工所一个马力不给力那里，原来是干活不要管理路，现在不干净，我的是干活不给呀。给力的，那五十不岁差的，不要把那毛带给人家五十的寺庙都，也把它盖了的。如果五十的皮囊可以出了一个，我那个年干，我那个皮下面，我那个脚骨盘里面，那五十不都用完了，那啥不能用？五十不干都可以出。要紧挨点那里的，五十大礼佛，皮下面盘就落，刚好都塞了，是不能过了。阿弥陀佛。好。
这是台语的人不过这些世间的痛苦，但是有主耶稣的
Thank you.
其实